统联，我们搭7:15的，但他们都还没到。我是第一个。现在在这边等他们。戴着绿豆眼镜，我们的群主名称叫绿豆嘉义，然后他就买了绿豆的墨镜。台中人，气气。我在那边，想回家的时候快点飞出去。太脏了。你呢？桌子谁平啊？我那时候一人骑骑，烟全部都飞出去，但什么超松，好不好？松的靠边，大家。没有啊，那时候我们就没有人在看安全帽，而且那时候安全帽我们三个不是交换戴吗？对啊。因为那个太松了，那个交换带，因为那个安全帽超难戴，就一直要压着。都还没交。对啊。那就去那个三品吧。三品八什么？我好饿哦。宝贝，你找的那一间呢？你朋友说很好吃的那一间。高丽菜，他们说菜很好吃。对。好啊，哎，你试看没点？那谁知道？不会说你弄到吃掉，来嘉义就是吃什么？吃鸡豆饭，我都吃这一家阿西，他开到1:30了。拜托不要下雨了。我们等下去吃饭，你先去民雄鬼屋。嗯，好啊。哎，不行啊，你不很饿啊？我有什么干？有推荐的吗？鸡肉饭。对、啊。阿西鸡肉饭 ，Google 阿西在旁边。阿西哦，鸡腿鸡。真的好吃。很好吃哦。确定啊。真的啦，不骗你啦。我跟你讲，这个为什么推荐？因为有十个客人，比如说我去别家店吃，然后别家店可能就十个客人，可能一半一半都觉得普通，但这个就是十个可能就是两个不好玩。哎、欸，感觉起来比较大众化。好。耶、yeah, ，拜拜。哇。我觉得是找那个酱，可是我觉得像车厢，不过车厢面蛮好吃，上面很好，可是不要给大碗的鱼。等一下啦，等一下啦。
地位有点高，就我们刚进来还不确定是这一点。啊！大招牌，真的是直接挡到哎！东山鸭手脚，好真实。널보는순간이해가됐어매번야야야야야불러널야야야야내맘을고백하려고타이밍만보는나그런나를넌보며왜그러냐고묻네너때문에 So? 可以挂电话吗？你可以网络好一点打给我们吗？直接看着看了，怪人，看起来超酷的。文文，你们看毕业照不是吗？看毕业照，然后你要在很后面，然后要被压住，知道吗？你们太黑了啦！你们太黑了。只有他一起说说自拍啊。有够多人，好大哦。10:30，我们要去采烤玉米。漂亮风景给他，啊！太顶了！为什么？嗯，这个真的很多，认真很多。哎，你们那边有下雨吗？下大雨。有吧？好像我妈现在，我说现在，不是说那个台风天要放台风假吗？没有啊，新北的。你没有？哈哈，没有，我已经没带。哎呦，他拿了。来，来，来。哈哈，来，来，我们躲台风，躲它。叮叮当当。这是 YouTube 一首歌，是不是？抖音的，靠！你不抖音，你知道在哪？哇！不要播不上字幕哎，我可能播什么字幕？我帮你们打空了啦。那首歌是什么？抖音歌，就那个越南歌呗。这边是什么？哇，太多了，太多了！哇，牛了！哇，哎，其实蛮干净的，我没有哎，我这太热了，还差几斤呢？大飞啊，飞子啊！对，我现在没有感觉，应该是没有。
昭和十八，这是一张很像日本的东东，日本谚语。叫东列什么？我跟你讲，你这死了吧？还有什么地方？不都不是吗？是啊，你看，但你连答案都不是吧？嗯，对啊，是啊。对啊，我们第一。谈地茶。我相信我自己。中电视。是是是。谢谢。不好意思，我是机场啊。干嘛啊？我这是怪用我的，对不对？他不敢给我吃那个。没有，好呀，哦，那你也不吃，他们也不吃，他们你吃那个啊？你担心是这吃的下？太痒了，还是吃？我说反正现在吃的比较多。没有往大了。我已经忘记了。没有，我们已经过关了。是啊，你们不要一起走啊！你要哪个？可以啊，这个好了。好。那你们坐我家这啊？你们会想要喝沙拉吗？来吧，辛苦。辛苦。辛苦。我们要去买烤肉。现几点？确实。已经开到两点。嗨，各位。快点吧。连中列词都不知道怎么念的，知道？还没试。哇，这么晚了。我一开始念词，好不好？你十跟四分不清楚，好不好？没有，我先念词啊，我讲对了。我就再去接了一个。号码牌被抽光了，那今天超早到。那个可以拿号码牌的吗？可以，谢谢。好，谢谢。对，好的。这样。
说？对。对。10:15。啊，今天早上一样。没有烂，更烂。更烂。他没有咳嗽，没有马铃薯。好烂。给大家喝。我们来吃鼻孔先生。我想要喝梅果冰卡或者是红茶，你只要喝哪一个？你要等的。介绍我们在哪里？啊，对，鼻孔先生，巧克力 QQ， 一点一点。杏鲍菇辣肠屁特调红茶，因为我现在绿茶低粉包本特调去买茶，不知道不知道。好，开始。阿里山，我们骑车上来，好挑战，还没上去，我们就拿到这个，没有了，下去喽。先走吧，要等他们。真的很可惜耶，但他们一超漂亮的说。我说他，我们的限制是吃到第二天、接近三天就不行了，认真叫。期待不如活得今天很自在，我说我懂了，会不会太快，未来第一天要展开。第一天我存在，第一次呼吸畅快，站在地上的脚踝，因为你而有真实感。第一天我存在，第一次能飞起来，爱是腾空。